山上的雪都存下来了，白茫茫的一片。我们小米酒跟爸爸一大早脸都没洗就去大伯家了。回来啦，妈妈妈妈，我们一起去玩水可以吗？你说的这什么外国话？外国话。你脸都没洗跑大伯家干嘛去了？想玩哪儿的？哎，小心啊，掉下去了。妈，今天好满的雪，我都可以多一些人了，对雪人还差了点儿。我们就雪特上的雪来堆一个雪人，然后哎，地上的东西不要捡呐、啊！走，先回去把脸洗了。不要，地上雪都黑黑不干净。对啊，地上有土嘛，摇树，使坏呢。哎，跟爸爸跟妈妈穿的，咱要学，你要学。哎。好玩，好玩，对呀，对呀。在哪儿咬？有的玩呢，这一天。为什么我说你有穿上外套有？鞋好吧，再摇一下。你要把帽子戴上。来，帮我摇。你爸真会玩是吧？再摇一下。那你远一点啊。那一棵太大了，摇不动。看他摇那棵大树，把下面雪全都打下来。好玩不？能不能啊？不能。看这爸爸会玩吗？不是给我们摇一身的雪，就是拿雪球砸我们。两个人打雪仗呢，这多开心啊！这，你还打我，小明姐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嘿，水掉，再水水，再打你，呀。嘿，他去跟人家去玩了，太疯狂了！你这看到人就打呀啊！跟人家小孩一块去玩了，我们家你还不知道躲，你看。慢点，别摔跤了。手冷不冷啊？冷。来了，快躲，快躲！手都红了，暖一暖吧。他就打水弹打到别人衣服上了呀。好啦，玩了一会儿，走了，回家呢，去把脸洗了，牙刷了，再玩。还要玩呀？你把手先捂一会儿嘛。哎呦哎呦，我跑了，我跑了。还凶呢你啊，上去扯人家头发，跑着跟人家玩呢，刚才好丢人呀，摔了一跤。小米酒要去玩雪的，我怕路上有车，我去追他的，结果把我整个人都趴在地上了。然后我们小米酒开始哇哇的大哭，引来一大堆人，他们就在车上抓雪，在路上跑来跑去的。这个地方老是有车经过嘛，我就怕他那个不会让车，我赶紧去抓他的，结果把我就崴在这里了，直接趴到地上了。没事吧？没事。嗯，还哭呢？你去玩吧，不哭了。他那去扶我，我被吓了一跳，我哭呢。哦，妈妈摔跤把你吓了一跳啊？没事的，妈妈没摔坏。哎呦呦呦呦呦呦，还知道心疼我呢，哇哇的大哭，也不知道来扶我呢啊。那你怎么不知道来扶我呢？你光就站在那儿哭，你怎么不知道扶我呀？我这幸亏是膝盖和这个手掌着地了，肚子蹭了一下趴着了，也没坐着，坐着就坏了。